窗外大雪纷飞，冰天雪地，女人却躲帐篷里悠闲惬意，烤着炉火度过寒冷冬季。这天，女人驾车来到森林深处，告别寒冷的暴雪季。初春的雨已经开始落下，小美换上厚重的雨衣，取出帐篷并铺设展开，在碎石地面上完成搭建。只需要接入电动的充气泵，稍等片刻，帐篷就迅速支棱了起来。为了在森林中固定帐篷，小美利用小锤锤敲打地钉，扎入碎石地面。相比寒冷的暴雪天，听着雨声就非常解压，只是搭建起来非常潮湿。来到帐篷内部后，小美先撕扯下四周的帐篷门帘和窗帘，透进自然光照，接着倒车入库，把小车内的装备通通搬进室内，铺设上舒适柔软的毛毯，方便在室内行走。为了应对雨季的寒冷和潮湿，小美已经提前准备好了壁炉，她组装搭建起来，上方接入排烟管道，直接从帐篷上方顶出，方便排出燃烧时产生的黑烟。下方的空间可以存放上燃烧用的柴火。女人擦亮火柴放入炉内，熊熊的小火焰迅速燃烧起来，开始为帐篷内提供热量。趁着加热的时候，小美把空气床组装搭建，铺上柔软的毛毯，方便自己随时躺下休息。这时就可以将车内的小狗抱进帐篷内，陪伴着女人继续搭建。她将露营的桌椅完成组装，各类露营的厨具都很齐全，足以在这里生活上2年半。此刻的大雨一刻没停，小美就搭建好灶台，准备开始制作下午茶小点心。她将甜点放入壁炉上方的烤箱，接着点燃灶台，起锅烧水，泡上一壶热咖啡。等待的时候休息片刻，就能吃着大餐，喝着热咖啡，享受一下悠闲的下午时光。考虑到夜晚即将到来，小美在帐篷内点亮露营的灯光，照亮整个营地，变得温馨起来。没多久的时间，四周又下起了雪。没想到初春依然会飘雪，小美就只好躲在帐篷之中，和小狗玩玩。躺在舒服柔软的沙发床上休息片刻，听着噼里啪啦的柴火声，解压又放松。等到醒来时，已经是傍晚，即将入夜。小美起来为壁炉添加一次柴火，接着来到灶台前，切好五花肉，搭配上果蔬，放入壁炉之中。等待休息片刻，今晚的大餐就完成了。深夜独自一人，靠着温暖的炉火，在小狗的陪伴下，吃着美味鲜嫩的晚餐，也是非常舒服惬意了。睡觉之前，小美给小狗添加了粮食，吃的也是滋滋有味。随后在搭建好的水池前，完成简单的洗漱。夜里的雪下得越来越大，一想到这是冬季的最后一场大雪，小美不舍得来到室外，感受一下深夜的雪地氛围。虽然也算有些寒冷，但也算是和雪地露营告个别。在睡前，小美将帐篷门帘卷起，熄灭灯光，保护自己的隐私，在炉火旁早早睡去。第二天一早起来，整个世界都成了白色。小美从床上起来，带着小狗出门溜达，感受一下这个白雪世界，和小狗一起玩耍，属实是非常快乐。小美回到帐篷之中，起锅烧油煎烤嫩牛肉，制作今天的早餐，在炉火旁吃大餐，欣赏一下室外的雪景。吃饱喝足后，小美将露营的装备取出放回车内，并把空气帐篷内的空气排出，驾驶着小车离开这片雪地森林。